不是因为我写得很精彩，而是中国故事就很精彩。2014年到的中国，如果我一下飞机就觉得终于回家的感觉。我的目标是让更多的西方人去了解中国一下，因为我喜欢中国的文化，所以这是我的一个梦想来这里。So in my class, you need to change your rhythm. 你要不同的按摩。我的名字叫李炯元，来自马来西亚。在中国教书今年是第10年了，我是这里海南外国职业学院的一位英语外教，然后我会几种语言，包括英语啦、马来语啦、华语啦、粤语啦，然后还有一点点海南话，但是海南话呢主要是怕黑阿伯伯讲，然后我的外婆也是海南人，是来自琼山，从小长大呢都是在一个海南的氛围里面，后来我长大开始读书，慢慢要去周游列国，去很多国家工作。是在澳大利亚的时候呢，墨尔本的时候呢，然后有一个四川雅安的学生，他说 ：“Cooper 老师，你英语这么好，中文这么好，为什么不去中国教书呢？”我就开始有这个想法，也许有一天我要去中国。后来就2015年的时候，我就好吧，我离开澳洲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好吧，我去中国试一试，然后就申请。然后就来了这个海南外国语职业学院，第一次任职英语老师。海南我有很强的情谊啦，我并不是说我是一个外国人这样的身份，我从小就在海南的文化里面长大，很熟悉，所以回到了海南很有亲切感，这边有家的感觉，有根的感觉，有文化上的认同的感觉。我在中国我预估了大概我每个学期大概教200到300个学生，所以9年半下来应该有2000，肯定超过2000个学生了。我一直跟学生说，外面的文化，外面人家怎么学英语的，啊，学英语我们不单只要美国腔听得明白，要听得懂新加坡腔啊，听得懂澳大利亚腔啦、啊、法国腔啦、啊。我觉得我就有这个价值在，可以把外面的东西带回来，告诉学生。而不是只是局限在课本上，因为这些都是我亲身体验的啊，包括我布置的一些作业啊，会比较接地气的所谓，而不是只是这种书本上的一些硬知识了。总体来说，跟着李老师学习，首先他能拓开你的眼界，第二个就是来提高你的英语水平，不管是你的口语啊、你的表达能力、你的肢体语言。然后自从跟李老师学习过后呢，我只能说我这个人的思维变得更加拓展了，然后跟着他的学习呢，就更加的怎么说，如鱼得水吧，应该是说。我觉得我比较像是一个桥梁，因为我的思想、我的成长背景是海南的文化，但是我受的教育背景却是西方的文化。然后所以我在海南这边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可以成为这个中西的这种桥梁。很多时候比如学校某些东西要跟外国人还是跟外教群沟通的时候，我可以帮得上忙，因为我知道他们怎么想，甚至有时候一些外国人外教们还是留学生们遇到的一些问题，可能我可以提前反映给学校，让他们可以未雨绸缪啊，做好一些筹备的工作。我觉得很有自己的一个价值感、成就感、就是可以帮到这边学校。我们可以预测会越来越多这些外国人要来海南，然后我们也很多国际学校在创办，所以它的国际氛围越来越强。我本身必然是学者嘛，所以我现在推动的就是跟马来西亚的一些大学的联络，就从学术界上我一直都在做这个交流，同时我也推广很多马来人来中国学中文，而且我帮他们找奖学金。我觉得如果我们有更多的马来西亚的同胞认识中国文化的时候，比如他知道中国是很勤劳很友善的，他来这他就亲眼看到中国很先进，中国有什么高铁啊，中国 EV 这么先进，他们就会有向往看一看中国怎么好，说好中国的故事给他们听。